上至暖暖区水源路有一栋民宅，在上午的10:25左右发生了火灾，那么火势一发不可收拾，抢救之后呢，在一个多小时终于被扑灭了。好，您可以看到当时呢，这个火光啊是从这个窗户里面窜出了，那么呢，这个火势也波及到了旁边的房屋，因为屋子里头堆满了电器，再加上屋主是从事这个铝缺气瓶切割出租，所以在房子里头有大量的气瓶，火势才会一路的燃烧。消防人员是出动了35人，还有用这个泡沫来进行灌救。那么上班中的屋主也赶快回到现场来关切，但是这时房子里头是没有人的，为什么会突然间发生大火呢？现在起火的原因还有待火调科人员来进行调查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